叶晨洗过澡，便如往常一样，在床的一侧单独盖着一床被子，习惯性的拿起手机处理一些遗留的微信消息。待萧初然洗完澡从卫生间出来时，叶晨发现此刻的萧初然竟穿了一条淡粉色吊带睡裙。那睡裙是丝绸质地，光亮的表面泛着柔光，而她的皮肤又因为刚喝过酒的缘故，显得白里透红，相互映衬之下就更让人失神惊叹。而萧初然虽然身材高挑纤瘦，但却匀称的恰到好处，身前双峰饱满又挺拔，这吊带睡裙领口开得又大又低，使得那饱满仿佛呼之欲出一般。当他们在睡裙中随着身体微微颤动时，睡裙那摇曳的柔光就变得更加诱人。睡裙的两侧腰线向内收紧，将萧初然纤细的腰肢曲线完美地呈现出来。这个平日里总是一身职业装的职场女性，其实无论从正面还是侧面，都拥有顶尖模特也会羡慕的 S 型曲线。这条睡裙萧初然已经买了很久，但从未穿过。之所以一直没穿，是因为她一直觉得这条裙子太露了。其实睡裙这种东西，为了舒服，本身就不会对身体过于遮挡。况且睡衣都是在家中，在卧室这种私密环境下穿着，不会有人将其穿出门去，所以也谈不上是否暴露。萧初然的情况和其他人一直不一样。其他的单身女性，在自己的闺房，想怎么穿睡衣都可以，哪怕不穿也是随心所欲。而结过婚的女性，在自己和丈夫的卧室里，自然也是无拘无束，根本不用受任何困扰。萧初然既不是单身女性，也不是正常结过婚的女性。她与叶晨虽然共处一室，因为始终没有突破最后一关，所以一直都有一种难以言喻的尴尬。所以这种睡裙她虽然买回来，但一直不敢在家中穿着。可今日不一样了，为了今天，她用很长时间做好了心理建设，所以才特地将这条裙子带了出来。叶晨看得恍惚，年轻气盛，血气方刚的他此刻的内心自然有些悸动，但出于对萧初然的尊重，他不好直勾勾地盯着萧初然看个不停，于是便忍住心中冲动，将视线转移到手机上。萧初然将他的心思看穿，他知道叶晨和自己一样也很紧张，于是他伸手将卧室的主灯关掉，只留下床头两盏昏暗的灯光。随后他钻进了自己那一侧的被窝，身体平躺着，绝美的眼眸一眨不眨地盯着天花板。几分钟后，叶晨忽然感觉萧初然从一侧将自己的被子掀开一个角，还没等他回过神来，萧初然就已经挤进了他的被窝。萧初然的丝绸睡裙触感是冰冰凉凉的，但身体裸露在外的皮肤却烫得出奇，双重触感让叶晨的身体瞬间僵住。在他的人生中，和女人如此亲密的接触一共有2次，一次是濒死时被林婉儿从温泉中抱起，另一次则是失去意识时被海伦娜紧紧相拥。因为情况特殊，这2次他其实都没什么清晰的记忆。而此刻身边的萧初然则不同，叶晨感觉自己每一寸皮肤的触感都是那么的清晰，那么的真实，那么的印象深刻。他不清楚萧初然这么做的动机，只是下意识问：老婆，你怎么？话已经到了嘴边，叶晨还是没能问得太直接。本是合法的夫妻关系，如果忽然问起老婆，
怎么钻进了自己的被窝？这话听着别扭，问着更别扭。萧初然也知道他的意思，鼓足勇气说：叶晨，我们结婚这么久了，也是时候更进一步了，你说呢？叶晨又惊又喜，还有些不太确定地说：老婆，你之前不是说要一点点升级吗？萧初然羞臊又惭愧地说：其实既然答应嫁给你了，就理应与你有夫妻之实，只是那时候年少懵懂，虽然没有反抗爷爷的安排，心里却始终有些软抵抗的潜意识，所以这么多年才一直维持着我们这种畸形的关系。说到这里，他叹了口气，无比认真地对叶晨说：其实我很早就想开了，也想过要改变这种情况，只是一开始自己把调子起在那里了，忽然要推翻，自己心里还是有些矜持心作祟。可是再矜持，也总要迈出这一步，所以我才下定决心，想在今天把自己给你，就当作是我为你准备的生日礼物吧。叶晨沉默片刻，没有付诸任何行动，心中百感交集。他自然是深爱萧初然的，但他一直觉得萧初然可能并不是真的爱自己，只是两人这么多年的共同生活，让他和自己培养出了亲情。但亲情虽然培养出了，却没能同时培养出爱情。不过他对此也一直没有强求，因为最早与萧初然结婚时，他就觉得自己配不上他。当年的萧初然不爱自己，却愿意跟一穷二白的自己结婚，对自己来说已经非常感激。后面一直这么相敬如宾的共同生活，也让他养成了一种惯性。后来自己的实力虽然不断提升，但他心里依旧不敢奢望萧初然会爱上自己，因为他知道，如果一开始就不爱一个人，即便对方再好，恐怕都很难培养出爱情。自己对顾秋怡不就是这样吗？自己把她当成亲人，当成亲妹妹，甚至可以为了她承受一切风险，包括死亡，但真让自己跟她结婚生子，自己恐怕很难迈出心里那道坎。正因为有这种经历，所以在他心里，萧初然对自己应该跟自己对顾秋怡是一样的。可他怎么都没想到，就在两人结婚第6个年头，在自己29岁生日这天晚上，萧初然竟主动要跟自己有夫妻之实。一旁的萧初然见叶晨此时没有任何动作，有些心虚地问他：叶晨，你是不是一直以来都只是把我当成家人？没有啊。叶晨立刻说：从你嫁给我那一刻，我不管你心里怎么定位我，在我心里都把你定位成了我的老婆。萧初然有些委屈，问他：那你为什么一动也不动？你再耽误下去，就过12点了。叶晨心里不想是不可能的，只是多多少少有些担心萧初然不是100%出于情感，于是下意识问：老婆，你今晚喝了不少酒，是不是酒精的作用？不是。萧初然斩钉截铁地否认，脱口说：来之前我就做好这个决定了，不然也不会把这条睡裙带过来。我们结婚这么久，你见我什么时候在你面前穿过这么暴露的衣服？叶晨回想片刻，傻笑着说：确实没穿过。萧初然羞臊难耐，脱口说：我都这么主动了，你还要犹犹豫豫，问长问短？早知道这样，我就不开口了。叶晨恍悟，赶紧抱住他，柔声道：对不起老婆，都怪我只是怕你没考虑清楚，仓促决定将来又后悔。萧初然看着他，
声音微小却又非常坚定地说：“把自己交给你。我不后悔，如果真说后悔，也是后悔这个决定做得太晚了。”说完，他与叶晨眼神相向，动情地说：“老公，过去都过去了，不管过去错过了什么，我们要做的都是把握当下才对，不是吗？”在这一刻，叶晨才明白萧初然的决定是经过深思熟虑的。他心里除了感动之外，也对他充满渴望。毕竟夫妻两人结婚已经第6个年头，这在夫妻之间再正常不过的事情。两人硬是各种原因滞后了6年。今天是自己的生日，若是在今晚迈出这迟到的一步，似乎是最好的结果。人们常说，种一棵树最好的时间是10年前，其次是现在，感情这种事也是一样。以前无论是因为什么原因耽误了，都已经实质性的耽误了，再怎么回头看，也不可能有实质性的弥补。而真正弥补的最佳方式，就是把握现在。于是，叶晨没再有任何犹豫，翻身将萧初然轻轻压在身下，亲吻上她的红唇。那一刻，萧初然身体轻颤，生疏却又热情地回应着。结婚6年，两人才第一次如此深吻彼此。叶晨心中满是对萧初然的爱意，而萧初然心中除了爱之外，还有那种即将诀别的痛苦。痛苦在这一刻却化作了更强烈的爱，如潮水般将他淹没。接下来的一切都如水到渠成一般顺利。萧初然身体紧绷，眉头微蹙，指尖扣住叶晨的后背，在结婚后的第6个年头，真正意义上成为了叶晨的老婆。而他也在即将离开叶晨前的最后几个小时里，把自己最珍贵的给了叶晨。无论叶晨以前怎样欺骗他，他在这一刻都做到了彻底原谅。临别之际将自己给他，也是萧初然深思熟虑后的决定。他一来早已经深深爱上叶晨，即便要离开叶晨，他觉得自己此生也不会再对其他男人心生爱意。二来则是觉得过去6年的婚姻，自己亏欠叶晨太多，而自己与叶晨之间的差距又大到极致，唯一能回报给他的，恐怕只有这全身心的爱。叶晨也是在这一刻，才蜕变成一个真正意义上的成年男人。在几次疾风骤雨而又云收雨歇之后，他深深拥着萧初然，心里涌上一股强烈的不真实感，甚至还有了一种莫名其妙的忐忑不安。可是怀抱里的萧初然又是那么的真实，这使得他将心中的不安一扫而空，与萧初然紧紧相拥。这一晚是他父母遇害后的20年来，第一次睡得如婴孩般安稳。